欢迎收看珊珊香港过年 vlog。拍财神爷，不要拍我。走吧，我们进去吧。感觉好像跟我们去年住的房型不一样。我们订了一个2个房连在一起的，这个门可以直接通过去。出门约会了。去吃饭呀，金左，好热闹啊！今天的菜单，它就是鸡煮鲍鱼，挺好吃的。底下这个是牛油果，上面是那个蟹肉塔。感觉它这个牛油果挺清爽的，搭配一起的话没有这么腻。打架啊！东东说：“爸爸，我饿了，快喂我。”对，小星星。很香这个。老婆怎么样啊？刚才那些刺身好吃吗？那北极贝好吃吧？我觉得那个跟我们在京都之前吃的那家挺像的，好像也有这个北极贝。有，当然有。感谢老公今天的安排啦。面面，还要面面是不是？男人就要多吃面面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咧係一個龍蝦天婦羅嚟嘅。它這個炸得挺嫩的呀。這個是一個飛駝牛，也是和牛的一種，很嫩很嫩，入口即化的感覺。最後以一碗素麵收場結尾啦。舅媽抱抱你們。我的寶貝同學，女兒真香，舅媽吃小孩啦，好喜歡。我們現在去看煙花啦。哇，半島的平台其實還是很多人的。Thank you. Happy New Year. Cheers. 倒数25秒，大家看一下维港的烟花吧。请姐妹们把手机横过来。2025年新年快乐！祝姐妹们天天开心。